年底将至，2022年的健康保险已经开放投保了。华兴保险提醒加州的民众，无论你是三口之家、刚毕业的青年人，或者是年身份转换当中的新移民，或者是已经退休的长者，都要马上行动起来，在2022年找到物美价廉、适合您的好计划。华兴保险提醒加州民众，65岁以下个人健保投保开放期从11月1号开始，保费补助持续加码，涌现了更多健保公司和优质福利计划的选择。而明年最大的变化是首次出现了零保费计划，创历史新低，并且不是低收入白卡福利，只要家庭收入在一定区间，就能享受免费健保的同时获得最好的福利。而对于收入较高、不符合拿补助的民众，明年也有低保费、高自付额的新计划。对于处在移民身份转换、还没有拿到公民绿卡身份或涉案号的民众，依然可以投保五星健保计划，而且不受既往病症的影响。华兴健保提醒，65岁以上红蓝卡长者年度转换期10月15号起跑，到12月7号结束。短短几周时间，如果不满意目前的计划，或者面临药品涨价、有保险不包新药等问题，要抓紧行动。洛杉矶县保险管理委员会委员、华兴保险总裁张国兴先生特别提醒民众，2021年拿过 EDD 失业金的民众要特别小心。因为很多 EDD 领取者今年全家都享有1块钱每月的健保保费，但是这项优惠政策在2022年不再继续，将恢复原价。如果自动续保，保费会非常昂贵。在今年年底前完成办理的民众，健保将准时于2022年1月1号开始生效。更多相关资讯，都欢迎您联络由加州全保认证的华兴保险洽询。热线电话626-333-1111，或关注微信公众号华兴在南加，或访问华兴保险官方网站。中天中望，郑丽报道。